是来看台中捷运顶个月发生死亡事故，检讨了后，决定要开放驾驶看板，方便随车员有需要随时会当来启动停车。台中捷运今仔宣布讲，这个训练已经结束，随车员未来是当伫3秒钟内底来反应。所以即马要搁甲驾驶的看板关起来咯，避免民众无注意去试着，也毋过未来是袂甲伊锁起来。 随车员徛伫咧车厢头前专心灌注，驾驶盖板已经扛起来，而且打一张唔通卡的建议。台中捷运绿线顶个月发生1个人死亡、10个人受伤的重大意外了后，一度将车厢之内的驾驶盖板全程掀开，以便拄到紧急的状况，会使随时来打动啊。但是中捷大科宣布，已经完成随车员3秒之内开挂按钮的训练，现在起关闭驾驶盖板。中捷是要教育。 都有这种设备，然后又没办法让这个设备来发挥安全的问题，发生这种问题真的是太不应该了。还好啦，因为那是意外啊。所以现在信心是有。 有啊，我们是1个礼拜搭好几次啊。民众有的认为中捷也阁有改进的空间，有的人是对系统有信心。中捷表示已经提出9项 SOP 进行作为，包括随车员自查确认，以及3秒之内开挂按钮等措施。交通学者是强调，进行掀挂，空添民众无细力取到的机会，而且将随车员当作驾驶员来使用，明显是改过头。盖板盖上但不上锁的情况之下，随车员开启盖板。 按压紧急刹车按钮，只需要3秒内可以完成，较先前上锁时要花20秒处理，以大幅缩减操作时间，可有效提升紧急事故处理时效。你把它打开的时候，那变成那个随车员都在担任驾驶员的工作的，几乎他的80%、90%的精神都要顾那个东西，因为他很怕人家去误触那个东西啊，过犹不及啦。我个人是比较同意他把它盖回来，因为。 它还可以做其他的动作。专家赞成恢复全自动列车正常操作的机制，而且提起中捷公司改革袂当伤过凶。后续安尼装智慧型障碍物侦测系统，也必须要真慎重来评估，也无将伊影响到大众对中捷的信心。记者台中报道。